兄弟们快看！一只飞翔的丹顶鹤正遭到身后2只猎鹰的追赶。为了躲避猎鹰的抓捕，丹顶鹤以每小时40公里的速度快速逃跑。不过很快，它就被每小时可以飞行高达300公里的猎鹰从身后一把抓住。这是视频刚开始，一群丹顶鹤成群结伴迁徙，飞行的它们有说有笑，期间还时不时变换飞行的队形，场面非常的和谐。可就在这时，从一侧突然出现2只猎鹰，直奔它们快速冲来。发现有猎食者，成群结伴的丹顶鹤瞬间吓得四处乱飞，担心让猎鹰抓到，害怕的丹顶鹤从原来的每小时20公里瞬间提升到40公里。可在每小时飞行300公里的猎鹰眼里，如同乌龟和兔子赛跑根本不是一个级别。猎鹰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追上逃跑的丹顶鹤，然后迫使其调转飞行的方向，给另一只猎鹰创造抓捕的机会。2只猎鹰的相互配合，丹顶鹤明显吃不消。很快，它就被其中一只猎鹰追上抓了一下。虽说这一次丹顶鹤摆脱了鹰爪，但第2只猎鹰的攻击，丹顶鹤还是没能逃脱。这要不是视频记录下来整个过程，真是不敢相信2只猎鹰空中狩猎丹顶鹤竟然配合得如此默契。不过被抓的丹顶鹤还在拼命反抗，猎鹰要在落地之前把丹顶鹤收拾了，不然丹顶鹤一旦落到地上，很可能就会被其他猎食者趁机抢走。万幸的是，在距离地面500米的时候，猎鹰成功制服了反抗的丹顶鹤。高兴的猎鹰带着抓到的食物返回家中，准备来一顿烛光晚餐。镜头一转，一只猎鹰正在抓捕一只信鸽。为了躲避身后的猎鹰，信鸽不断变换飞行的高度，这让身后紧追不舍的猎鹰迟迟没有得手。心有不甘的他还在追击，可信鸽知道直线飞行不是猎鹰的对手，要想逃脱那就只能不断变换飞行高度。每当猎鹰即将追上，信鸽要么上下飞行，要么来一个480度的掉头，这让身后猎鹰气得火冒三丈。虽说最后没能看到2者究竟谁赢，但以猎鹰的身手，小编觉得信鸽应该没能逃脱。不知大家觉得最后是猎鹰抓住了信鸽，还是信鸽成功摆脱了猎鹰的抓捕呢？